这包谷搬得了，搬这儿去看好不好卖哦？看那些卖了多久了？那些卖早包谷了。看了，还要得买好了的。那又是搬家过去修的，挤不动，挤不动。哎呀，劈不动，手劲是没得年轻那会儿了。年轻时候一下搬着就劈动了，劈不动，你看咋？还是好，搬了两百。毕业花可以打针哈，把爸爸干毕业哈。你倒出来。你拿好多嘛？快五嘛，快五个的。快钱就不得行。嗯，你看我这包括好多国家哦，包括啊，哎呀，快不快不？你称的多点，我要大点，包包。嗯，称多点。那些卖三个了嘞，我这太累的，工钱的。贵些的是，我觉得不。哦，五块钱，收了五块钱，五块钱。哎，谢谢了哈。慢慢的走哈，妹妹。那装起来，咋整呢？快五就没收的了。耶，那其他我不说嘞，快八烟也肯定三个得了行，但是我这太开头，快五快五哎。也快五中啊。啊。四十分了。要不要走过来？那玻璃这个要的嘞。我说，包个。装一个人四块钱。你刚好你了。快五。快五快五。好老干。快走。四块八角五。五块钱多少斤？五块，五块六了，五块五呀，我五块五，哎呦，八块二角角，八块钱呢，慢慢的走哈，要走我哦，我你一波波波嘛，要波波波，要波波波要的，啊，十八块钱，十八块钱就是，也不能多，十八块钱。快点来买包谷喽！这洗洗哈。啊，我坐这远的爬起来都要想丢了噻。三十多岁，谁穿小心呢？多也多不好多。多不好多，还怕多得多？好做。三块三角八，打四块钱要不？我哦，谢谢谢谢。老点好吃的，有钱听点好吃的，哥你喜欢哦。哎呦，三块九角九，行，来嘛，三五块钱，都没有啊？来嘞，我要选的，要给你选嘛？有了以后又要选老点的。有些才老点的，有些才嫩点的，你可以猜噻。五啊，十五啊。三块钱装个二十块钱不？你找个二来装的。我今儿当真找五块的，找不到。那个时候还是，我装喂鱼也巴适得很。我顺便不接这些。哎，这个还有个包谷一个。哦，还有个包谷。哦，就是。我你看嘛，这好多国家更是新鲜，搬起就拿起来了。
然后我也选人的，听了个也是喊我该选人的，赚个6块钱。那个大点嘛，二的。那个是才9.2分钱，也不知道怎么那个装的。还有六个支持18块钱。哦哟，你看嘛，6.5块了。慢着走哈，收会儿。十斤一米一，十斤来。哎呦，慢着走哈，花钱你都没给你。你不爱动啊？就剩两个了，还有6角钱。来了。要得要得，要3块钱，3块1角9，3块钱。那泼出来，管他一溜，泼出来，香烟档卖了，回去花去烂点干。那就是，原来很多有些事情没办法。啊，你就没法了噻，皮鞋档卖了噻。香烟嘛，花钱去拿来，香烟卖了。那天我买的都是花钱去。香烟呢？10块钱，中国5块钱。哎呦，来，我好贵。这个，这个不贵了噻。走喽，走喽，卖完了。